尿頻、尿急、排尿困難。呢啲症狀可能係前列腺炎嘅警號。前列腺炎唔單止影響排尿，仲可能引致疼痛、性功能障礙，甚至心理壓力。唔使擔心，富生前列保丸膠囊，德國嚴謹生物科技研製，專為男性前列腺健康設計，幫助改善症狀，守護你嘅生活品質。獨特嘅3重秘方，鋸中女漿果活化提取物，臨床證實改善排尿問題，保護前列腺健康。茄紅素強效抗氧化，保護細胞，降低前列腺疾病風險。南瓜籽油富含奧美嘅3同奧美嘅6，舒緩前列腺腫大症狀。男性服用富生前列保丸膠囊後，有效調節雄激素水平，強化男士機能，亦適用於尿流減弱或前列腺不適嘅人士。富生前列保丸膠囊，守護你嘅前列腺健康，立即購買，重拾自信生活。富生前列保，男性健康嘅堅實後盾。